你好，本次课我们学习置换密码。在上一节课中呢，我们讲解了古典密码中的替换密码，就是将明文字符用其他的字符呢去替代。与之其不相同的还有一类密码，也就是我们古典密码中的置换密码。它呢就像洗复牌一样，通过重新排列明文消息中元素的位置，而不改变元素本身，来达到变换消息的目的。没有元素被添加、删除或者替换，但元素出现的顺序改变了。这样的方法，我们把它称之为是置换密码。本节课呢，我们就来介绍置换技术。这次课主要讲解以下几方面的内容，分别是栅栏技术、周期置换、列置换和多次列置换。我们首先来学习栅栏技术。栅栏技术是置换技术中最简单的，它的加密方法按照对角线顺序写出明文，并以行的顺序读出作为密文。这里我们以深度为2的栅栏技术加密如下的明文。我们可以写成这样的形式，其密文视为以 ME 开头 OAAT 结尾的字符串。解密的时候呢，我们将密文先分行，再按照上下的顺序呢组成明文。栅栏技术很容易被破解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周期置换的密码技术。它的加密方法呢是将明文串 P 按照固定长度 M 分组，然后对每组中的子串按照1、2、3一直到 M 的某个置换重新排列，得到密文。我们来看这样一个例子，将明文串呢加密，根据给出的密钥可以知道我们的 M 呢为6，置换顺序为3、5、1、6、4、2。那么首先将明文进行分括，每括包含6个字母，然后将每个括重新排列。第一个括中，字母 S 排到位置3，字母 H 排到位置5，字母 E 排到位置1，字母 S 排到位置6，字母 E 排到位置4，字母 L 排到位置2，密文为 EESLSH。 对每个括重复这个过程，最后生成如下的密文串。解密同样是对密文按长度 M 进行分组，并根据密钥的逆置换呢，把每组重新排列位置串联，即可得到明文。那么如何去破译呢？破译呢有2种方法。第一种是密文攻击法，它通过查看密文括，查找可能生成可读单词的排列方式。一旦发现是某个括的置换方式，就可以应用密文的所有括中。还有一种更简单的方法呢，是已知明文的攻击法。已知明文攻击中可能包含的一个单词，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如下的3个步骤，找出包含与已知单词相同的字母括，通过比较已知单词与密文括确定置换方式，最后呢，在密文的其他括上测试上面猜到的置换方式。比如以下的这串密文，分析者呢会怀疑 Alice 出现在了明文中，他就会用这个单词呢去匹配各括。这里括的大小呢为5括。很幸运，第一个括中呢就有了 Alice， 那么就可以得出它的密钥是3、4、2、5、1，然后呢再用该密钥去还原出所有的明文。看这样一个例子，将明文 SH 开头以 E 结尾的字符串呢，按行填写在一个5行6列的矩阵中，读取顺序是3、5、1、6、4、2。那么密文呢，就是 ESL 开头的以 LEO 结尾的这样一个字符串。解密的时候呢，我们将密文分组，按列的顺序排列，并根据密钥重新排列列的顺序。原来的第1列调整为第3列，第2列调整为第5列。那么密钥呢，实际上是列数和读取列的顺序。如果说列数很多呢，我们可以使用关键词记忆法。关键词的长度就是列数，读取顺序呢就是其字母的顺序。
比如关键词 cipher， 那么它的列数呢为6，字母的顺序就是145326。那么如何去破译列置换呢？我们尝试所有可能的列和行，付出很多却收效甚微。换一种思路，就像我们学的维吉尼亚密码一样，我们先把行列拆分，拆出有多少行，有多少列，然后呢，再看看这些行列组成的矩阵哪种最有可能，再重新去排列矩阵，来得到我们希望的明文信息。那么怎么去拆行和列呢？首先，我们知道密文的字符数应该是行乘以列的集。那么假设攻击者截获了以下的这些信息，在这个消息中，我们共有153个字符。153可以分解成3行51列，也可以分解成9行17列。那么3、51这2个行列呢，相差太大，不太可能是加密用的矩阵。那么剩下的哪个是正确的呢？这个猜测的过程要依据一个事实：矩形的每行是标准英语的1行，明文所有字母仍然会出现在密文中，只是错位而已。根据英语常见的属性，明文英语每行大约包含40%的元音字母，比如17乘9，那么17乘以0.4等于6.8，每行约6.8个元音字母。分析者将密文填入到这个矩形中，计算每行的元音字母数目，差值总和越小越好。确定了矩阵大小，我们再结合一些高频词和常见的词组、双字母音节、3字母音节频率分析，重新排列矩阵，即可还原明文。经过分析呢，我们发现单列的置换还不够复杂，难以去抗击字母频度的分析。为了增加复杂度，我们可以考虑多次置换。多次的置换加密原理是这样的：先用列置换法对明文进行加密，然后再用列置换法对刚才加密过的密文加密。这2次置换可以使用相同的关键词。我们来看这样一个例子：若明文为 ME 开头的 TY 结尾的字符串，那么密钥为34125667，密文则为 PA 开头的 EY 结尾的字符串。多次列置换的结果使字母顺序打得更乱了，增加了破解的难度和复杂度。本次课我们学习了古典密码中的置换密码技术。不同于替换密码，它是通过重新排列消息中元素的位置，而不改变元素本身，来达到变换消息的目的。我们分别为大家讲解了栅栏技术、周期置换、列置换和多次列置换，以及它们的常见的分析技术。下节课我们将学习如何利用这2种技术，进一步去提高密码系统的安全性。谢谢，本次课结束。